这次没人可以救你们了，一会我再把小赛罗收拾了，以后光之国就是我托雷基亚的了。老大，我发现小赛罗了，前面带路，我和兄弟们马上到。小赛罗，你自己乖乖的离开光之国不就没事了吗？既然你不想走，那就和奥特曼他们作伴去吧。托雷基亚，你个大坏蛋，我爸爸不会饶了你的。你爸爸赛罗一会儿你就能看见了。不好，托雷基亚把奥特曼们全部抓起来了，要是再把小赛罗抓起来就没有翻盘的机会了，我得把小赛罗救出来。托雷基亚，你欺负一个孩子算什么本事，不符合我单挑。贝老黑，我劝你不要管闲事，立马在我眼前消失。小赛罗，你坚持住，一会我去把他们引开，你就跑到安全的地方。兄弟们先抓贝老黑，抓到踢烂他的屁股。是贝利亚把我救了，既然大家都被托雷基亚抓走了，那我只能和贝利亚联手去救大家了。贝利亚被托雷基亚踢晕了过去，小赛罗找到贝利亚的时候也因体力不支晕了过去，小伙伴们请给他俩一点小红心能量，这样能唤醒他们。小赛罗，我知道他们在哪里，快和我过去。小赛罗，咱俩对付不了托雷基亚，我需要借助小伙伴的小红心能量，你能不能和小伙伴说下，因为我怕他们不信我，不给我小红心能量。小伙伴，你们愿意和我一起给贝利亚小红心能量吗？也可以发狗头牵制一下托雷基亚。小赛罗，我变成极恶贝利亚了，剩下的交给我吧。